出来兄弟大家平安。伫咱礼拜开始进前，咱真欢喜，咱伫参加过来锻炼即个圣诗吼。咱今日拢总有3首所以咱的时间稍微较加淡薄。总是咱来看即3首，即有那是我想是牧师真真细腻来做安排。咱第一首是即个圣诗第2首，圣哉圣哉圣哉。咱来看的时候，咱伫要开始进前我做一个简单的解说。咱看即个圣哉圣哉圣哉是安怎讲3解？其实真简单。伊即个你看迄个曲伊迄个曲甲伊的词，即拢是1860几年一句话讲，即拢100几档的就是讲咱承接基督教信仰迄个作深，个咱唱较真，就表示讲伊的旋律伊的歌词拢符合咱的信仰理解，还是讲神学理解。而且你看圣哉圣哉圣哉，其实伊咧讲就是讲咱咧敬拜是啥？圣父、圣子、圣神会记咱这做有即个伊的安排，伊的字甲伊的音拢有伊的迄款作者愿意要成做一个敬拜的内涵。咱来看，咱看即个音符你看圣哉圣哉圣哉对不对？往上对不对？要从啥？你看咱贝斯是安怎？圣哉圣哉圣哉，对不对就安怎讲？主上帝你伫天顶，我安怎？我拍摆落来，我降落来安尼，伊迄个旋律本身就有迄个代表迄个作者写曲甲写谱的时阵咧配合的迄个主你是悬悬伫天。我慢慢拍摆伫地，安尼即款。你看迄天天就你啦你啦，讲主我要献到你遐，献到你遐，即款的感受安尼。看会出来无迄个旋律本身，佮讲圣哉圣哉圣哉安怎？圣父、圣子、圣神，即款的宣告咱的信仰三一真神的即个信仰是咱对你一开始保罗教改革运动宗教改革到担咱拢持守的即个三一真神的，安尼有了解安尼好，咱三个来念即个圣诗的歌词，咱预备来。圣哉圣哉圣哉，全能大主宰，咱着唱歌齐声学乐，上主尊名。圣哉圣哉圣哉，将你天地甲海，学乐上帝，至尊至权主宰。第2节，圣哉圣哉圣哉，万圣拢敬拜，免流感恩尊荣奉献伫宝座前，千千万万天君。明日学乐敬尊，出声感谢永远上帝大恩。第3节，圣哉圣哉圣哉，全地大主宰，万民大声吟诗，学乐上帝慈悲。圣哉圣哉圣哉，尊荣到万代。学乐三位是独一大主宰。咱三个来唱，咱即个会当唱贝斯的，咱就来唱。这嘛是咱的基督教信仰，咱即个足大一个资产咱唱4部，囡仔若唱4部，到对即个音乐这是一个对咱的因的信息的一个陶养嘛，足好的咱稍微来唱，咱三个来唱下。再来。现在，现在，现在，全能大主宰，咱着唱歌齐声，学乐上主尊名。现在，现
千千万万天君，一日乐乐敬尊，这下感相应，愿兄弟多恩。第三节过来。咱来当逐步你若感觉会当你咁适合，你就甲唱伫迄步，啊，咱比如圣道拢总三甲，诚做一个敬拜，有一个真大的层次吼。啊，伊的旋律本身就是透过咧讲咱的咧心情。主啊，我拍拜，主啊，我要献到你遐，安尼即款的即款献诗吼。啊，过来咱来练第二首，第二首是即个184首。上帝听堂哪会遐大？我有咱简单一个介绍，咱看即首嘛是共款，即首嘛1883年的，即拢百几档的，即种超过100档的即个圣诗诗歌，即个众圣徒，安尼伊流传到遮，咱是承接即个传统吼。啊，你也看即个共款，咱等下看即个歌词，就看着讲，伊讲着上帝圣爸，然后耶稣，然后啥圣神。上时你看伊个歌词内底有迄个信仰的理解、神学的体会好啊，就是上帝竞选，那耶稣安怎？上帝竞选，然后预备即个救恩。那耶稣成全献身伫十架，最后圣神将即个救恩临到每一个人，恩典到咱每一个人伫逐世代，所以伊迄个歌词的本身。就是做迄个新学意，即一个咱讲正统的即个咱的咱即个福音派，也是讲对即个自教会到甲伫咱的，咱是即个福音之子，咱福音所产生的囝儿就对啊，所以即个诗歌嘛做有迄个新学的迄个意境，咱三甲来念即个即条诗歌，三甲来预备来，上帝听堂哪会遐大，欢喜喜乐互我。敬我卑微小看的人，互我甲伊共我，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深心倚靠，会得伊保守，会保守所交托伊的，会保守直到迄日第二节。耶稣恩典哪会遐深？充满伫我心内，因为对信圣经福音，心会平安自在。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深心倚靠，会得伊保守，会保守所交托伊的，会保守直到迄日第三节。圣神感动哪会遐快，互我深知过实，心受福音，心受感化，性命换新正直。第四节小念爸囝圣神三位一体，至圣至权至大，尊贵荣光永远无替。俄勒伊名无煞咱看歌词就是前后呼应的即款然后咧讲的即个部分，即个叫副歌，就是咱咧圣经咧迄个保罗讲，你爱深心所信深心迄个咱所信所交托的迄个，伊安怎来成全咱生命迄个果效咱三个来唱即条圣诗来。欢喜喜乐。
咱唱到这，好，咱唱到这，咱来再来最后一首吼，646吼，646，迄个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咱领受了恩典了，吼，咱牧师讲了咱的圣经上帝话讲出来，咱领受了，即个上解尾是安那？咱回应，所以知影迄个调我来是要创啥吼，所以咱即个是有一个真好一个安排。咱来唱即个640，咱这是唱两节啦吼，咱先来念即个头前两节就好来，预备来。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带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时刻保护。第二节。无论拄着烦恼艰苦，也是行边塔路途；无论海面，也是山顶，逐时逐位主永保护。咱来先来唱唱。好，咱先来唱唱哈。耶稣调我来行天路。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时刻保护。来呼我，我的救主耶稣基督，全能成就，时刻保护。你大是阮千手保护。好，以上咱闭万心。这是礼拜要开始，请走角。耶和华，阮的主啊，你的名伫全地甲遮高大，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你因为你的对敌的缘故，对鹰仔甲食奶的喙建立能力，要互对敌甲暴我的竞争。耶和华，阮的主啊，你的名伫全地甲遐高大。三甲来吟诗。俄罗上帝圣诗第2首，圣在，圣在，圣在，兄弟姊妹请起立。圣在，圣在，圣在，全能大主宰，咱着唱。现在。
天父，你是阮心内的快乐，是阮生命的源头。求你施恩伫阮的心上，互阮以喜乐的心享受你水佮良善的创造。我靠你的人有福气，通享受平安，也通我靠上帝来行好的事，用主的信息做美牛，佮要替耶和华做快乐。主就将阮心内所求的赐予阮。全日的爸求掌权伫现今两岸的关系、国际的情形，以及甲肺炎的疫情，求你的公义显明，也求主眷顾属灵教会，保守教会甲厝边的关系，互阮伫见长见人的异象中，成做即个社区的祝福，也带领祝福，搁刷落来教会的和会甲种子的改选，使阮教会同心合一的异象。照着主你水的旨意来应允成就，具体互相扶持看顾。兄弟姊妹中间若有病痛、心神软者的，或是咧追求新的工课，还是新的方向的，也求主的灵保守开路。求主教示阮安怎算消家己的日子，互阮通得到智慧的心，明白你对阮的疼。也感谢你过去一礼拜的引带，虽望咱拄着试炼困难，总是我靠你的人的确免惊吓。也求你只是安静阮的心，互阮手清气，心平静来敬拜阿罗你，享受甲你三角之地的欢喜。阮也要一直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兄弟姊妹，请坐。咱三甲用新的界面来告别咱的信仰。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全律法甲圣旨的总分头。我用新的界面互你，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三甲来刻印，刻印文第2篇，诗篇第1篇，我来刻兄弟姊妹来印。无趁歹人的计谋，无行罪人的路，无坐亵渎者的位。这款人真有福气。伊爱慕上主的律法，每日勤读伊的律法。伊亲像果子树栽伫溪边，照是结果子，叶嘛袂打去。伊所做的一切拢幸福。歹人就毋是安尼，伊亲像粗风汤雨风吹散去。所以审判的时，歹人会互上帝算账。伫义人的会中，侪人也袂调。徛袂调，因为义人的道路有上主咧看顾。歹人只有迷茫一条路。大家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记雅各书第3章13到18节。恁中间是最有智慧见识的啊，就伫用智慧的温柔对好的品行来显明伊的所行。恁心内若藏恶毒的怨妒甲三尖，就无得夸口，无得白贼来立真理。这号智慧毋是对顶面来的，是属伫罪、属伫血气、属伫鬼的款。因为伫什么所在有怨妒甲三尖，就伫遐有扰乱甲一切的歹事。多多对顶面的智慧，一是清洁。要的是和平、温柔、好商量，有灵敏甲好的果子满满，
无偏袒，无假好。国语的价值是在伫和平，互行和平的人来种。大家来学咯，请信歌队，一世人对你行。时刻保护，引带阮一生的路途。
带来进度，对天顶来的智慧，请柯牧师。感谢上帝，伫伊定着的时刻，互咱三甲斗阵来敬拜伊。尤其是统计过去这段时间，咱学习到的大环境，互咱的功课。咱过去面对大自然，面对这外在环境来，无论是地动、风台，有一个时刻，有一段时间，真紧过去了后，安怎恢复来重建？不过对去年开始，这个病毒所引起的疫情，尤其是对台湾来讲，对今年5月，咱碰到几落项。咱看9月学生囡仔上课啊，父母讲好同长的暑假3个月，我的姐姐因踮休斯顿讲，踮休斯顿讲，阮的暑假1年半，吼，因去年都无上课啊，伊是考甲嘛是今年，啊结果学生一来。高中生一来，个父母踮咧门口讲，阮的囡仔无要注疫苗。咱知影美国这款的议题是一个真大目前的冲突，所以咱学习一项，也就是讲，当大环境无论伊安怎调整改变，真要紧的，伫咱内在的生命，是毋是会当经历？当咱到教会来时，安怎定义教会？你安怎看教会生活？你看树林教会是这个已经63年的礼拜堂内面的庄仔角超过110年，还是你看到讲教育馆今年上帝互咱会当献堂，咱有这个空间，我家己非常受激励。有青年人，有咱的兄弟，一直甲我提醒，牧师啊，你毋是讲咱要阁去宣教中心？要阁去宣教大楼，就是伫个咱的迄个幼稚园这块地，有一日上帝是毋是互咱会当更较开阔的境界？毋那干那咱家己领受经验，教会伫义体这个部分，通过义体空间，上帝甲咱讲话，为什么你的厝的客厅过一段时间你要甲调整一下，统一要煞一下？倒一搭油菜要小可创一下，因为空间会甲咱讲话，相对的嘛，伫这个空间，咱去经验稳定，经验同在。拄啊，圣歌队引带咱三甲俄罗上帝，耶和华是咱的牧者。咧讲的就是这款时刻的同在。人生真侪时阵，你敢若感受家己一个人，边仔的人无一定会了解你。前一段时间，有人咧看到迄个底片无，还是古早嘛有讲过这个故事。翁仔某到底什么人爱食鱼头，什么人爱食鱼肉？两个斗阵10几年啊，才讲啊，毋是逐摆你拢食鱼头，你讲你爱食鱼头，我嘛爱检讨，有影敢牧师娘爱食鱼头，还是伊想讲要甲鱼口有肉的所在让我食？这款故事，咱定定伫个人生同亲密的关系中间。表示啊，无了解边仔的人，有当时啊感觉咱是家己一个，毋过上帝同在，生命中间得到真理。对上帝遐来，对圣经来，毋是人甲咱讲伊的裁罚，咱所领受的恩赐会当得到成全，个深刻体会经验上帝的听伫咱的关系内面，这是三甲敬拜。教会存在伫这个时刻，伊真重要的功能。所以咱感谢主，虽然经过几落个月疫情的关系，咱嘛毋望通过咱倒转来主的面前，毋是干那家己领受，咱阁会当有发挥群体的陪伴。大家三个陪伴，咱会当看到生命来愈来愈成熟，愈来愈大汉。所以今仔日咱通过雅各书这段经文，咱印象真深的，要甲咱讲2项代志。伊咧讲顶头来的顶面的智慧，巴克勒牧师翻译的是讲顶面的智慧，咧讲2项，一个是顶面，一个是智慧。和合本圣经翻译的，你可能有印象，叫做从上头来的智慧，上头来的智慧。
2010年和合本，咱嚟讲嘅和修本嚟讲从天上来的智慧，一个就是天顶，一个是智慧。对于犹太人来讲，这个人你看到可信道内面，都有一个 inner being， 有一个内面的人，内面的存在。特别是这个内面的存在，因为无人看到，外口的存在人看会到，所以我会配合人安怎做。常常咧想讲，讲道讲到穿这个西米露，内面流汗，毋过因为这个积分，这个角色，伫无搁较适当以前。我就继续穿这束衫，因为迄个积分、迄个角色的关系，外在人看会到，但是内在我咧，别人看袂到。所以犹太人讲内面有一个善良的动力，嘛有一个邪恶的动力。善良的动力常常互你得到提悬，有平安有喜乐，你会看到一寡代志应该行，会去行迄个正义公义的代志，但是。有当时行公义的事，煞变做真残忍，拢干那讲要照无来，所以你个会有恻隐之心，有怜悯同理心，会当去听人，去来处一款的平衡，所以带互人欢喜，带互人快乐。咱每一个人拢有这款善良的动力，但是咱嘛有一款软弱的一款的寒露。这个软弱的寒露，互咱愈扭愈加落去。所以，踮伫生活的中间、人世间，无论是欲望、钱财、破声、名位等等遮，所引起来这款的诱惑，带互咱有当时会真伤心、后悔，甚至嫉妒、纷争。所以，犹太人咧讲，伫咱的内面，咱家己同情意识的着，就是这款善良的动力。甲软弱、邪恶的动力，伊即个则是雅各。咱今日看雅各书，伊要讲的顶面甲俗世即款的意义，意思毋是伫空间的顶面，毋是空间的地面，是伫即个人的生命中间，咱有一款顶头善良的动力，对顶面所领受的智慧；佮另外一款是对伫人世间大家所学习来的一款产生纷争、斗争。所以，为什么真侪伫个人世间的团体、公司、动作，包括家庭，你会当看到另外一款的价值，伊常常爱甲顶面的智慧夹斗阵。爱甲顶面的智慧夹斗阵，伊才会当伫伊的角色顶头显明无共。咱以前常常甲听到即个故事，嘛有人对伊咧要批判、要反省，有足侪代志的，甚至国家的定的法律为着伊洛克菲勒，迄款的垄断反垄断法，都是针对伊来去设立的国家安尼看即个人，但是你若对另外一个角度看伊。逐礼拜做礼拜坐第一排，为什么？妈妈安尼讲，来到教会中间，伊毋是做职事，毋是做积分，但是小会、中级会决的代志，伊嘴点点拢无讲，因为别人拢会问伊讲，你的意见安怎？遮尔大的一个企业家，你阮当有更较好管理的智慧，你阮当有更较好经营的能力来帮助教会。一句话都无讲，为什么？妈妈讲教会代志，我爱顺服。我伫咧倒一个积分顶头，我顺服。洛克菲勒逐摆来坐第一位，逐摆来拢安尼来顺服，听上帝真理的声。第三项，妈妈甲伊交代，伊还佫写出来，你会记得哦，爱记得奉献。所以咱才会看到遐尼侪洛克菲勒图书馆、洛克菲勒基金会，伊遐所形成的，才会。踮伫个服务，也是讲回应社会需要、国家的需要。咱的人内面拢有即款，有一个就是善良顶面的智慧的动力，一个是人世间的计算计划，毋是讲这个无好。这个部分若无对顶面来的智慧的时阵，就常常陷入伫嫉妒、纷争。甚至后悔的中间，
这是雅各书咧讲到顶面智慧的时阵内面的实况。咱台湾有一个作家是客家人、客家人，咱即讲应景的民族哈。伊伫20多年前领受洗礼，是咱长老教会的信徒。伊在20多年前，伊写真侪小说，伊的小说有真正经的特色。伊讲台湾人的宗教活动完全甲心灵、甲灵魂无关系，人甲上帝中间根本是没关系，而且是非法的买卖。伊用这个字眼叫做欧西啦、堕落，根本是贿赂，在贿赂神明。这是李条差不多30年啊！我怎听到看到这句话，已经是要30年前的代志。伊讲根本就是一款的买卖，对心灵是安尼。伊家己经过一段真重要的心灵旅程，伊才领受洗礼。迄个时阵已经是60岁啊，吼，已经60岁，60岁。啊，这倒转来看，那安尼，无论是犹太人咧讲的，咱内面迄个软弱、邪恶的动力，也是李条所咧讲的贿赂、堕落这款的一个信仰，就是咱拢看到人世间的经验。你我其实咱家己性命拢捌崩过，面对这世间的荣华富贵，有一个真实的我，顶面的智慧，望顺服上帝的脚步，但是伫边仔有一个安尼，敢若亲像看袂到的影。得甲你讲，往紧你跳落来啦！你跳落来，马上就看到神了。大家拢要求神了，你跳落来，你看会到。吼，也是讲你小可跪落来就好，遮个物件都拢互你。伫边仔有一个影，即咱讲属世间的情欲，就是拄啊雅各咧讲的部分，也是讲咱看到即个魔鬼的聪明，鬼魔的聪明，这是即个雅各。伊咧讲这段经文一个真要紧的提醒，那呢顶面的智慧，对犹太人来讲，毋是咱踮即世间学会到的，这是的确上帝所赏赐。什么叫做上帝所赏赐？上帝敢毋是赏赐万物互咱吗？啊，为什么特别讲真正的智慧是上帝所赏赐？所以雅各书咱拄啊读的第3章17节、18节咧讲到这个部分，顶面来智慧，伊讲到真多的元素：纯洁、和平、温良、顺服、怜悯、甲善良的机制，无偏袒，无假好，是用和平做动力来促进和平，佮结出正义的机制。咱就想要结出好的机制，但是咱就要用真多无同款的方法。伊讲就要用和平的方法，这是顶面的智慧真大的一个特色。真正的智慧，伊会促进和平，但是你就会当家己来看讲，我结的机制会产生冲突无？会产生失志无？会产生分裂无？这就是雅各咧提醒咱，一个土耳其的画家。伊将真侪世间的冲突做一个对比，所以伊的画展真特别。咱看倒边700图，倒边700图，哇，涂骹规排拢全花，这什么花啊？你若看到迄个风车吼，啊，就大概知影就是迄个所在。安尼规个花安尼啥安尼水，无共款色，但是700图的倒边是啥？规涂骹拢啥？所以这就是咱人世间真明显的，咱唔免讲哦，这是国际的现实，其实伫咱家己的内面，一方面有这款顶面的智慧，另外有一方面有地上智慧的计算。一杯 Starbucks 的咖啡，轻而易举，伫个世界一寡国家，你去摕出来，就是一杯安尼。但是相对的要啉到一喙水，咱知影世界有真侪所在，特别咧非洲伫倒位，遐尼侪人围伫咧即个，敢若亲像水井哈，水井的边啊，咱若注意看700图，看较以为伊大家摕水罐，摕啥物件都是要安遮会当抢水起来。这是咱今仔日咧讲的，
对顶面的智慧，甲人世间所产生的冲突纷争中间，是会真强的对照。那呢，顶面的智慧到底要安怎来实践？500年前的这位老师罗迪马丁路德，伊对即咱今仔所读的这本册《雅各书》，其实伊真反对。伊原来是一个修士，但是咱知伫咧宗教改革的时阵，伊得到一个真大的晓悟。原来毋是因为我行偌济好事，我偌认真照圣经写，然后我安怎来离开世间遮的欲望，拢卖，我会当得到上帝欢喜。毋是安尼，是因为信得到称作义，因为完全的信靠来得到称作义，所以咧反省教会的一寡代志。所以看雅各书开始的时阵，咱也看伊的册，伊反对雅各书伫圣经中间，因为雅各书咧强调的，你的和平、你的正义，包括今仔日所读的圣经，拢会加指出来，就是你有迄个行为会出来。你讲安尼伤强调行为啊，不用的，咱应该要强调信心。但是伊咧翻译圣经的过程，伫写圣经的注解，他写很多的注释书啊，翻译圣经，按拉丁文的圣经翻译做德文，互信徒读有的。大部分的信徒无咧读圣经啦，因为圣经读无嘛，所以罗迪马丁做真重要的，就是注解甲翻译圣经。在这款的过程，伊得到一个晓悟，所以讲一个譬如。伊讲最后都爱用信徒看有的，我若翻译圣经翻译做德文，信徒嘛看无。所以雅各书伊翻译则讲一个譬如，一条溪真错流，顶头敢若一支茶箍，一个树箍伫遐，两只羊两边来，按两头过来到这中间活害啊！因为这个树啊是圆的啊，根本底下无法度翻身。羊无法度翻身，讲无你先翻身，你我接过来，这要倒退走很危险，所以来到遐无法度翻身的情形下面，搭看卖讲，看什么人较有来甲对面搭落去，我就用个过去啊嘛。我有我的目的地，对方有对方的目的地，大家为着家己的目标拍拼嘛，搭看卖，看什么人去用搭落去。伊讲毋是，真正顶面的智慧是安怎？伊讲到尾这两只羊，有一只拍落去，另外一只对伊顶头打下去，然后这只个用个起来，继续伊的目的去行。这是罗迪马丁看雅各书了后，伊的晓悟。伊讲信心，雅各要强调，迄个信心，迄个顶面的智慧，是互你知影什么时阵拍落去，人对你顶面打下去。伊得到生存，你嘛得到生存，这是干那和平的智慧才做会到的。其他的智慧安怎计算，安怎踮喺遐来互相折冲，你讲要叫做双赢吼？这个世间无可能。罗迪马丁讲这个譬如啊，伊来回应雅各书第3章咧讲的智慧。所以上落尾咱会当知，那安尼，这个顶面的智慧是一个促进和平的智慧，是雅各要强调的。马太第5章第9节，咱会记得耶稣安尼讲，互人和平的人有福气，因为因安怎要称作上帝的儿女。互人和平的，称作上帝的儿女。上帝的儿女就是安怎？就是对顶面来的。今仔日咱若是对台湾来的，我讲台湾之子。台湾之光，对不？对台湾来的嘛，所以同款，今仔日咧讲上帝儿女，上帝的儿子，上帝得着荣耀，伫这个人伊促进和平、智慧的显明中间，上帝得到荣光。主耶稣咧讲这句话，来提醒伊的门徒讲：，互人和平的人有福气，互人和平的人有福气，咱是毋是会拍落去，成做迄个互人打击啦？即摆问题伫遮，咱拢会想讲，那是我拍落去，应该是对方拍落去，我行过去以后，伊嘛应该徛起来，佫行起来啊。
所以主耶稣互咱一个模范，伊先拍落去，互咱按伊顶面打下去。天父上帝，互咱必办的目标来跑走。耶稣唔那拍落去，佮受定死伫十字架顶。所以每一个上帝囝儿，咱领受即款天顶的智慧，巴克勒牧师翻译的是叫做顶面的智慧，诚做互人服务嘅人，你会充满愿望，袂定定碰到一款代志来讲，这不可能啊！你踮咧教会也好，踮咧社区也好，踮咧任何所在，你拢会碰到即款代志。包括踮咧教会，咱即马10月初3要选即个长老执事互会，你想到即款事，敢会当安尼？我定定听到人就会讲，牧师这不可能啦！哦，定定听到即款的，牧师这无可能啦！这以前阮安怎过？有影，我知影，我家己踮咧教会大汉看足侪教会的代志，毋过，咱要领受顶面的智慧的时阵，咱毋望通过促进和平和教会中间产生一个无共。所以，这位神学家牧师，伊伫咧美国尼泊尔，这700年前的祈祷，伊祈祷安尼讲：上帝，我们一起来念看看，预备来，上帝啊，赐我平静，接受所不能改变的事。赐我勇气，改变我所能改变的事；赐我智慧，知道这两者的差别。天顶的智慧，唔是地面上的智慧。那地面上的智慧，我就会计算，已经要坐半票啊！我应该安怎平安着陆这台飞行机对不？服侍30几年啊啦，零件嘛。有一个换嘛换袂来啊！即摆去看喙齿，还加做2气啊假，等等，个叫做那个法苍苍。然后呢，有人甲我讲，嘿牧师，我还未50，人就讲我有白内障安尼。大学眼科讲我有白内障，有一个咱还无50个迄个信徒甲我讲，哦，大学眼科讲我已经有白内障啊。我讲哦，安尼加在，到即个年纪。咱会想讲啥？用人世间的智慧来看，怎么平安着陆最重要？要安怎伫教会中间赶紧来交棒最重要？这敢是顶面的智慧，敢是上帝的心意？这换一个角度来看的时阵，咱同样紧的就是要求主帮助咱。互咱会当看到逐项事深受促进，迄款的犹太人来讲的，提升顶面的一款的快乐，实践个行动。虽然有人离开咱，虽然有人咧转世，毋过咱知影，上帝智慧顶面的智慧，要互咱参与伫伊的工作服侍内面。尼泊尔祈祷，真侪时阵有当时啊。一年四季的运转，日出日落，有日时有暗时。有当时啊，人类想要改变这，通好互我搁较侪时间来做代志。安尼是毋是圣经的心意？有一寡代志，咱来学习顺服、平静来接受，通好伫迄中间领受真正的祝福甲恩典。有一寡代志，咱来参与来改变。通好带来更较开阔福音的功效，求主互咱有这款促进和平的智慧，亲像一个尼泊尔的祈祷共款。10月初3，咱的会员互会，咱教会长老执事任期，照咱长老教会是4年一任，所以咱迄天10点联合礼拜，咱要选。6个长老，12个执事，伫这中间，咱求主互咱有这款顶面的智慧。这个顶面的智慧，我要再讲一摆，毋是互你会晓得选 yes or no， 毋是安尼，绝对毋是安尼。你若注意看雅各书要甲咱讲的，这个顶面的智慧意思讲，我毋是咧看，什么人较适合、较有智慧，我选伊，毋是这，是求主互我有顶面的智慧。顶面的智慧就安怎？
我要促进和平和睦。我信任教会，信任小会提出来，照教会制度所提出来这受选的人，我一摆都要服地，要照安尼。毋是讲这个敢有适当，啊若无适当，是毋是我出来？哦，伫即款的中间，咱望有顶面的智慧帮助咱。当我宣照到来拍鼓啊的时阵，我踮咧心内咧祈祷，求主互我有顶面的智慧，会当成做一个和平的使者，欢喜听中职会、小会的议决，顺服伫迄中间，这是顶面的智慧。拄啊一开始咱来讲的洛克菲勒的故事，咱嘛看到真侪即款信仰的前辈，真水的见证。无因为因踮咧地面上有名声地位，有钱财，有普仔声，踮伫教会的服侍中间来显明即个部分，无颠倒谦卑踮咧教会中间，互咱有真好的学习。10月初3，咱的会员互会。需要咱大家囥在祈祷中，嘛用行动来相合参与伫即中间。所以虽然大环境挑战真大，但是咱求主帮助咱，尤其这段经文，几落摆伫要紧的时刻，拢会提出来，甲咱大家相合分享。咱来读台语的部分，下骹一边来，因为恁有迄个意愿，有迄个所行。拢是对上帝为着伊的好意来行伫恁心内的，咱有迄个意愿，佫行会出来，有迄个所行。为什么有意愿，佫行会出来？是因为上帝照伊的好意来行伫我内面。所以咱看和合本的圣经讲，是上帝伫咱内面运行啊。咱一开始讲教会是啥？有恩典，有上帝同在，真理满满伫咱中间，然后咱佫会当去得到成全，生命得到成全，来实践听伫关系中间，教会公营伫遮，每一摆咱斗阵的时，为什么会当安尼？这是因为上帝伫你我的生命中间动工。真侪时阵，咱会讲啊，这无可能，啊，即摆安尼要安怎？求主帮助咱。伊佫一摆伫你我的心内做工，只要是上帝动工，只要是上帝在做工，你就会既愿意又能够。真侪时阵愿意要做未来，上帝会互你用其他的方法来行。上帝替咱开路，互咱既愿意又能够，毋是做家己爱做的，是行伊美善的旨意。是照伊的好意，这是伫咱受邀请真要紧的一个部分。所以伫个信息，咱会当看起主上帝迄款极大的疼，伊要含咱三甲斗阵，伊想事的，亲像拄仔咱所锻炼的信息，咱做阵来吟。每一摆咱体会上帝即款疼的时阵，你是毋是有深深？伫天父上帝，伫耶稣基督，伫圣神这款三位一体做工的中间，来享受伊的同在、伊的疼、伊的激励。咱最近来吟184首。上帝家堂啊！我。
车起立来迎第四站。感谢主上帝，你奇妙的听，毋那伫创造、伫恩典、伫赏赐顶面，嘛通过耶稣基督救赎的恩，互阮生命得到回转，得到成全。恳求主你顶面的智慧，常常管握伫阮的中间，互阮会当通过主你奇妙的带领，踮伫教会中间有水的见证。影响力，互人嘛会当得到生命的换新，同齐领受你所互阮，无论是恩典、祝福、平安甲喜乐。安尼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请准备先感恩奉献。弟兄姊妹，请起立。弟兄姊妹，请坐。咱现在来欢迎吼，有一个新的朋友唐旭平，这应该是兄弟吼，来甲咱三甲来聚会。啊，伊第一届来咱的教会，伊本身是基督徒，伫个沙林堡的
喜信教会的主会吼。啊，唐弟兄是今仔读的是文化大学2年级，你会使站起来，互阮大家来欢迎好不好？欢迎你加入我们的聚会吼。啊，唔知刚刚有迄个今仔日第一件甲咱大家来敬拜的新的朋友，若无咱刷下来关心信纲。哦，好，先来根据，大家来观察根据。伫咱周报第一啊，雅各书第3章第18节，我读一件，兄弟姊妹读2件。雅各书第3章第18节，国义的果子是在伫和平，互行和平的人来种。雅各书第3章18节。国义的果子是在伫和平，交行的来种。雅各书3章18节，国义的果子是在伫和平，交行和平的人来种。各位兄弟姊妹平安，咱做伙来关心教会事工。本会20月初3早起10点举行联合礼拜，迄天有圣礼典，煞接要召开会员互会甲办理中职的选举，详细情形请看周报。9月20至21号中秋节连假，办公室休困。209学年度第1学期奖学金申请到10月初10。台湾圣经公会年底要出版的《现代台语译本和罗版圣经》，请要买兄弟到教育馆1楼，也是办公室登记。10月31号之前有早鸟价。后半年学德班伫10月24开课，若要洗礼也是上课的兄弟，请向办公室报名。9月20中秋连假，双年团体健康活化课程暂停一届，后一届的课程伫9月27早起9点半。9月24基督会双年团体领唱，请兄弟7点半到礼拜堂练习诗歌。今日下晡1点，爱家团体要举行年会加会长的选举，会后要召开同工会，有准备点心做伙分享，欢迎所有爱家的会员做伙参加。9月26日下晡1点，爱家团体邀请杨清妹长老分享，欢迎大家参加。以下是团体选举会长的时间，请台倒。陈俊明兄弟伫9月初7安孝主怀，10月初2早起10点半伫第2殡仪馆举行告别礼拜，愿上帝安慰因的家族。请继续为身体欠安的兄弟姊妹代祷，愿上帝安慰甲医治。所以包括拄仔咱所看到遮关心的事工中间，咱知影伫咧线顶。也阁有咱的东坡兄弟，即马是伫所谓的防疫旅馆中间，即马若对国外转来，至少拢着爱踮咧旅馆内面15天，毋是14天吼，伊前后爱15天出来，爱阁自主管理，所以就算即2天出来，嘛毋通烤肉吼，若无迄叫做管理无好势吼，就算讲你出来，阁有几落天，阁一礼拜，爱自我管理好势。所以咱特别为着遮个东坡祈祷，俊明兄的查某囝美光姐吼，咱顶礼拜感谢主顺利飞行机无因为风台的关系影响，所以拜透早到，所以伊着爱15天以后，到后礼拜2才通出来，所以会附伫即个个别礼拜，咱伫即个部分也放在祈祷中。另外，拄仔咱咧听到报告中间有一个讲到咱。有一个现代台语译本的圣经要出版，古历拄仔咱所读的金句，你若阁有印象无？伫咱的周报第1页，伊的果子是在伫和平，甲行和平的人来种。你读即个
会感觉讲，义的价值，国就是佑的意思嘛，又要讲一件事情，义的价值是在地和平、甲行和平的人来种。现代台语的译本安尼讲，咱注意听看，这个你就听。公义是促进和平的人用和平也的政治所结的价值。什么是公义？公义就是促进和平的人用和平做政治所结出来的价值。公义就是促进和平的人用和平也的政治所结出来的价值，就是这句来讲义的价值，公义的价值，伊是甲倒过来啦。因为巴克咧是英国人，咱知影英文甲台语即个文化无共，所以甲结论先讲，义的价值是安怎？是在地和平即个政治，还是行和平的人所种的？甲即个规个倒转过来，这是现代台语。为什么圣言公会用120年的时间主要是长老教会遮的牧长所翻译的，所以咱对这个部分咱会当若要家己个人买，咱会当先去办公室来登记。所以包括遮的咱最近关心就是拄所讲的周报遮的事工，咱也放在祈祷中，尤其是咱家己所面对的，你的工作、你的积分、家庭。你家己心内甲上帝亲近，咱即时请起立，开咱的心，开咱的嘴来祈祷。亲爱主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会当伫你的内面，真正是经验敬拜的恩典，也经验主你的同在。我较要紧主你将话命真理的话赏赐互阮，常常互阮来甲教会当记录成全主。真正阮所记录成全，你也互阮会当伫即个听的关系中间，好好来学习。恳求主你特别使我看顾当参加你的国事的中间，有主你家己的同在，是你家己来见证。万关严的主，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会当一摆搁一摆倒转来你面前，毋那干那领受恩典，阮阁会当享受主你的同在，得到你真理话命的话的养赐，通互阮的恩赐得到成全，通来服侍教会、服侍家庭、服侍这个社会。感谢你，通过耶稣基督奇妙的听，通互阮常常伫关系中间有正确的方向。来学习来跑走，愿主你赐福看顾，尤其是当阮每一个人所面对的功课拢无同，阮会当仰望同一个天父，因为阮叫天父叫阿爸，就阮兄弟姊妹中间互相愿意三和，通好来见证主你的听伫阮的中间，恳求主你的慈爱。怜悯拢无离开阮，奉耶稣基督圣名恳求，阿门。三甲来上吟圣诗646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上吟第1节甲第4节。上吟线写牧师祝祷。求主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顶上帝听读、圣神的相通、扶持、安慰、医治，甲恁大家三甲之地，对即时直到主国来，阿门。你这边请坐，礼拜结束，请伫个电角结束了后再来离开。